刚刚我已经完成了民进党总统初选的登记。今年1月18号，我怀着戒慎恐惧的心情接任民进党党主席，希望团结党内，擦亮民进党青年勤政爱乡土的招牌，重新赢得人民的信任与支持。今天，我则是以无比坚定的心参与民进党总统初选，希望争取党内同志以及台湾人民的支持，让我站在第一线，率领团队建设国家、升级经济、造福人民。台湾位处印太第一岛链的关键位置，直接面对来自中国的文攻武吓，不择手段的外交打压，还有大玩核战两手策略的种种威胁，我们必须要团结一致，持续壮大台湾，坚守民主阵容，确保台湾的安全。因此，请给我机会，带领国家团结国人，一起拼经济、护民主、强国防、保和平，共同完成守护台湾、促进民主、和平、繁荣的新时代使命。此时此刻，我们都是台湾队，Team Taiwan，挺台湾，让我们一起加油，让台湾成为民主世界的 MVP。
各位党内先进、全国父老乡亲、在场媒体朋友，大家早！刚刚我已经完成了民进党总统初选的登记。今年1月18号，我怀着戒慎恐惧的心情接任民进党党主席，希望团结党内，擦亮民进党青年勤政爱乡土的招牌，重新赢得人民的信任与支持。感谢中执会支持推动党务革新，积极回应社会的期待，更要感谢南投的父老乡亲大力支持。在3月4号南投第二选区立委的补选，既给予了蔡培慧为南投争一口气的机会，也给予了民进党重新出发、承担使命的力量。今天，我则是以无比坚定的心参与民进党总统初选，希望争取党内同志以及台湾人民的支持，让我站在第一线，率领团队建设国家、升级经济、造福人民，并且打击黑金枪毒，建立一个和谐、安定、公益的社会，让年轻人看见希望，壮年人实现梦想，老年人得到幸福，弱势者也得到照顾。更要透过妥善因应、净零转型、疫后经济复苏，以及俄乌战争所带来的地缘政治变化、产业链重组的种种挑战，让未来的台湾能够更加智慧、更加永续，也更具有韧性。特别的是，台湾位处印太第一岛链的关键位置，直接面对来自中国的文攻武吓，不择手段的外交打压，还有大玩核战两手策略的种种威胁，我们必须要团结一致，持续壮大台湾，坚守民主阵容，确保台湾的安全。因此，请给我机会带领国家，团结国人，一起拼经济、护民主、强国防、保和平，共同完成守护台湾、促进民主、和平、繁荣的新时代使命。各位国人同胞，此时此刻，我们都是台湾队 ，Team Taiwan， 挺台湾，让我们一起加油，让台湾成为民主世界的 MVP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